我没有在当主播，那就主持是人，那就主持。95% 的工作都在行政管理，我只是维持5%的生活中工作中我维持5%的比例，还亲自上线，这样人尽其用。理解理解，就跟我还就是偶尔还是得写一点程式是一样的，对啊，那个手感不要完全没有。啊，你真的在倒数啊？对，倒数在 Q。好。9 8 7 6 5 4 3 2。全国电视机前以及网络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胡婉玲。现在这个时间呢，录影的时间是星期三的早上。那么透过镜头前，你看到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在行政院的一个会议室会客室里面呢。我们要访问政务委员唐凤，唐政务委员，欢迎您，唐凤。你好，主持人好，荧幕前观众朋友大家好。哎，我们这次的节目呢，录制礼拜六播出。不过呢，我们已经同步在录制的时候呢，跟网友接触啊，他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个节目呢是同步播出的。哎，其实唐政委，我们约您访问哦，约了在您上任前就开始约，约了足足4个多月了啊，所以也看到这一路来你有些新闻，还有些变化。自己担任一个崭新的工作，现在是在这个政府单位访问到你，你感觉怎么样？你的工作上，你觉得做这一段期间以来，感觉怎么样？对，就如主持人说的，其实我在接之前有1个月的准备期嘛。那在那个月准备期里面，其实就已经把好比像说工作的方式、工作的时间，以及之前曾经媒体朋友们也很关注过的，就是远距上班啊等等的这些事情，工作范围也都跟院长有确认。所以其实我实际上上班的那一天，我的感觉是已经上班一个月了，因为之前都在密集的做准备的工作。所以其实那个时候的想象，或者是说我跟大家整个社会透过线上的这种对话，有一个 Wise-like 的页面嘛，大家一起来确认说我进来之后会做什么，能做什么，想做什么。那也很感谢院长跟同事们的支持，到目前为止做的完全都跟10月1号当时所说的基本上是没有差别，所以是一个我觉得还蛮顺利的一个过程。那觉得可以适应？就不太需要适应，一进来就是差不多就是我习惯的工作方式。因为我们这个节目进行之前，我们就先向网友收集资料，他们也提出了一个问题。有一位应该是女士啊，她就说您当官，她就这样写着当官当了3个月，会不会觉得自己像误入丛林的小白兔？对，因为其实我跟就是行政院这边合作，不管跟国发会或者国教育院的朋友，其实到现在已经超过2年了。所以其实就是当时刚进来的时候，确实是有一段调适的时间，但那是2014年的事情，所以到现在应该已经比较接近我的这个原生的栖地了，这样子。所以即使是小白兔在丛林里面，也是有就是一个能适应了，对，也是有一个丛林里面的位置的这样。有没有生活中哪一部分被迫做了调整改变呢？我出国的时间有减少，因为就是院长以及立法院的朋友们，我们讨论之下，我一个月就是比较不要出国超过2个礼拜，对大家都比较好。那所以我现在通常就是用自费公假的方式来出国。那我之前常常一出国就是1个月2个月，所以这是最大的一个改变。那但是其实我们知道，就是坐飞机它也是有很多碳排放，也是会造成温室气体。所以我进来之后也是跟行政院的朋友们合作，大部分时间都是用 VR。也就是我远端开一个机器人，像我上个礼拜才在 MIT 就是麻省理工学院开一个机器人在他们那边绕来绕去，然后在前面1-2个礼拜是在马德里等等。所以就是很多地方现在就是会有我的分身，然后我就不用坐飞机过去，就是开机器人跟大家互动。感觉上你还能蛮能维持自己的。我印象里面有一些过去不是真正政治界的人啊，踏入政府以后都做了一些改变。即使比方过去是歌手出身的林昶佐啊，他其实最有名是他也留了好长的头发。那真的是上了这个当了立委以后，他当然长发没有剪，但是他就开始扎发了。就是天天出来都扎起来。那你没有想过要改变你的发型？没有啊，我还是长发，也还是刺青啊，然后也有进入行政院这样。那也不想扎起来。
其实因为现在这个长度，我觉得比较不需要扎起来，而且扎起来冬天呢比较冷嘛。我还听说你其实最近你说出国少，可是最近刚从巴黎回来，参加了一个，就是因为这是代表政府咯，因为这个会议我刚才看到是一个开放政府伙伴关系联盟的一个全球高峰会，但是这个内涵实际是什么呢？它就是其实是六七十个国家，然后大家都说想要做开放政府这件事，然后呢，这是一个成立大概5年的一个国际的合作组织。那它的一个特性就是说，它不只是政府的代表，它也包含公民社会，好比像监督政府的、做公民科技的，然后甚至一些私部门的一些伙伴，大家这3个部门都会结合起来，然后大概2500人吧，今年在巴黎。那大家做的事情其实就是在重建对于民主制度的一个信心，也就是说。现在很多，尤其是年轻朋友，觉得说民主制度它的反应的速度啊，或者黑箱的程度啊，或什么，跟大家习惯的网络上面的协作呢有一个距离，所以呢，大家就会很愿意投入政治，去用一些方式去把这个距离试着把它缩短一点点。那全世界年轻人都是这样子的，占领运动也是在全世界都发生。所以就是说，在占领运动之后，特别为了政府要怎么样革新自己，更能够跟全民沟通。然后有这样子一个国际上面的一个协作。那我自己的分享投稿，其实是在我入阁前，他们就已经答应了。所以其实我比较还是以公民社会的这个身份去。那但是当然后来我就变成政委了，所以是一个双重的身份。那他们也知道你是来自台湾的政委。对，非常有意思，因为台湾还不是会员国，所以说那我的就是我的公民社会的这个入场的badge，就是我的这个入场的卡片，上面呢其实就是一个公民社会，粉红色嘛。但我的公民社会的组织的名字呢，它不是什么基金会，而是就是台湾的政府。然后，所以大家也是叫我就是台湾的数位政务委员，就是 Digital Minister。其实，就是整个在对待上面跟对其他的国家的就是部长们，也有非常多部长去，是完全相同的。那唯一的差别就是因为台湾还不是会员国，所以就是我们是一个叫做台湾的可能2300人的这个公民团体，在这一届大概是这样来处理。我在网络上看到您用外语发表谈话啊，接受采访等等。那你这一次出国也是用英文吗？对，大部分都是用英文。我听你的英文在这个网络上看到的资料，其实是很流利的。但是其实你对我们大家印象很深刻，就是你是一个标准，不是走一般正常学校教育出身的人啊。那是属于自学的案例。那语言是要多练习的。那你这个外语是怎么学的？很多人学了一辈子，学了十几年、20年，好像还不能讲话了。那你的经验是怎么样？对，其实英语其实已经是我学的大概第5种语言了。我之第前五种语言。对，那还有哪几种？因为我小时候，我阿妈是鲁港人嘛，所以就是母语当然就是台语。然后呢，当然你也要讲台语。对，要讲台语。那差不多吼。对啊。人讲台语不要讲，顾着中医也要讲，就较绕开。台语也要讲，还有什么也要讲？然后，但是因为上学之后，当然国语就是这样子练习嘛。那不管演讲比赛还是什么，所以现在咬字就非常像演讲比赛的咬字。那但是之后就是到德国，那到德国住了一年，11岁的时候，当时因为我们是住在德国跟法国的边境，所以德语跟法语都要学，一起学，是一起学的。对，那当时基本上是不会英语。所以英语是一直到大概17、18岁之后回台湾，然后因为工作上的需要才开始学。所以其实当时已经年纪还蛮大了，以学语言来说。所以就如同主持人刚刚讲的，我跟其实大部分的台湾的朋友一样，都是读写英文非常的熟、非常的流利之后才开始敢讲。那当时大概就是我20岁上下就常常跑国际上面的 conference， 所以那当时大家都觉得很有趣，因为我英文是没有讲的经验，所以就是我前面一个讲者是什么口音，好像他是澳洲口音或什么口音，我就变成那个口音，因为我很少讲英文这样子。所以就是一直靠跑 conference， 然后一直靠就是跟就是敢讲，然后讲得破也没有关系，因为反正对方听不懂他会讲嘛这样子。所以就是慢慢慢慢的去练习。真会法文会德文哦，观众朋友我们来试看看，测试看看好了。都忘光了。Parlez-vous français？Désolé, je ne parle pas français。因为现在在法语的交谈上面，我在巴黎的时候，所有人都很宠着我，所以都是跟我讲英语。所以我现在看的话，看跟写还行，但是这几年基本上就是法语跟德语都没有练习，那是小时候的事情了。哦。And should it go？
Spanish, kind of Deutsch. 拍谁给我几种？我不要德语。那个好，因为其实你的经验，我想可以给大家很多的这种一个学习一个参考。所以再怎么说，都一定要常练习。嗯。哦，就接触过要常练习，否则也不练习马上就忘记。对。Slip away 也是会跑掉哦。是。那你刚才讲的，其实你如果是在公开场合也谈了一些比较新的概念，其实你在推的这个有一个叫开放政府的这个事情，你觉得现在怎么样，进行如何？开放政府，我觉得我们最基本讲三个概念嘛，一个是所谓的透明，就是说政府在做决策的时候，不是到最后一刻才告诉大家，而是把决策形成的过程也让大家知道。那第二个通常是说参与，就是不是只给大家知道，而是愿意去听大家的意见。那大家有意见的话呢，政府这边愿意去修改他本来要做事情的方式，可能采纳更多利益关系人的想法。那最后是所谓的客责。什么叫客责呢？就是大家提供完意见之后，会想知道这些意见到最后用到哪里去了。所以呢，就是要有一个完整的记录，让大家知道说，我今天开了这场会，或今天在网络上提供了这个意见，到最后执行的时候，它是怎么进入执行，然后以及如果有编预算啊这些的话，它到底花到哪里去。这样子，那这三个东西串在一起，它其实是只有一个目的，就是让大家能够更看得清楚政府在做什么。那从政府的角度来看，就是让政府更信任人，也就是说我们在做任何决定的时候，就比较不是自己在行政院这边想了就做，而是说在这个过程里面听到更多大家人民的声音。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我觉得信任是双向的嘛，所以我最近常常说，就政府要先学会信任人民，人民才有可能信任政府，不是倒过来说我们不信任人民，然后就要人民盲目信任我们，这是大概不太可能。那为什么会想要公开征求这个乡民啊参加？可这个乡民你又要求的是公务员哈、啊，公务员乡民来投入这个你所推动这个活动啊？那为什么需要公务员再讲乡民？就说这样的条件？对，确实。因为之前就是院长有过一个才是希望每一个部会在就是进行这种公众咨询啊的时候，都是由那个部会就是自己的常任文官们来担任嘛。那但是事实上很有意思的就是说，在部会里面负责去做就是公共关系就是这样子转译的朋友们，跟负责去做主持啊，或者是一些公听会的一些这样子的朋友们，跟负责做记录或者是负责去做一些课责研考的朋友们，其实它中间的这个横向联系的状况在每个部会是不一样的。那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院长是希望说每个部会至少有一个窗口或一个联络人，能够把这三种在部会里面比较分散的这个功能把它串起来。这就有点像是说在解严之后，慢慢的各部会都会有新闻联络人，就是或国会联络人的这样一个感觉。那现在可能就是一个往全民的开放政府的一个联络人。那这个工作呢，其实每个部会按照它的性质，它熟的程度也不一样。所以我们当时就是我的办公室有一位同仁有一个想法，因为他在 PTT 这个网站上面这个社群里面，他曾经开过一个版，一个讨论版，叫做公务人员版，他就是创这个版的版主，所以说他就会有一些很熟的一些版友，他本来就透过这种半匿名的方式在网络上面就是进行公共政策的讨论啊沟通这些，所以可以说他们已经练了可能10年了，是有这样子的一些朋友。所以如果就是各部会在推举的时候，如果一下子觉得我也不确定是哪个人比较适合担任，那我今天收到的消息是说已经有两个部会来跟我们这位版主的公务员问说，那请问他有没有可以推荐的朋友，大概就是说让大家的口袋名单稍微多一些人这样子。那么观众朋友，你尤其是网友啊，那么这个时候呢，你是抢先了传统电视的这个录制方式呢，已经先可以看到这个节目了啊，赤裸裸的，完全不能用剪接的方式，直接已经播了。如果您有什么问题，欢迎您随时就问病进来，好，你就随时告诉我们，你觉得你有什么问题想提出来。那当然之前我们打了好几天的广告哈，就是通知大家有问题也可以提早，怕万一我们现场没看到的话也 lost 掉了，所以也提出了一些，那我们把它给列印下来哦。我看看这里面呢，我有观众朋友在问哦，其实他们也很注意到你过去你跟一般人不一样，就是不是打的学历啦，特别强调这一块，而且是很自然的学习。他们就说，
你有没有想过，就新建议年轻人该怎么样摆脱低薪哦？那是不是赞成最近政府说放弃继续升学，好先提早创业，这样也就是说上大学前先创业啦，哈、嗯。那这样的方法，您赞成吗？我想说放弃这个太重了吧，它是暂停的一个概念嘛，因为其实确实是很多朋友在之前就是念完高中或技术高中之后，其实还没有非常清楚知道自己想要做什么，他的 mission 就是人生的使命还在找寻的过程。那最近教育部在推的确实是说大概可能有2年的时间可以去壮游啊，或去参加一些可能社会企业啊，或任何大家想参加的东西，那在认识更多的朋友以及可能走出去看到整个世界之后再回来知道说，哎，我学什么东西对我的人生比较有帮助，而不是说，哎，觉得就是盲目的觉得一定要读到一个学位就好，然后可能选了一个跟自己兴趣可能也没有太大关系的一个科系。那所以我想当时的这个想法并不是放弃学业，哎，不过这是一个风险，因为有些做父母的长辈的很担心说，那你出去闯荡个1年2年磨练一下就不想回去念书了，有些父母会担心。确实，但如果就是说出去闯荡1两年，其实像我当时啊，就是14岁的时候，就是从国中就没有继续念了嘛。那在当时我也是本来是想说出去闯荡个1两年，那也就是去创业。可创业之后，后来就发现说我想要做的这些题目，其实在台湾可能是一些研究所的教授们比较能够做的题目。那我如果继续就是升到高中的话，反而很难在高中这个阶段获得我所需要的学习的资源。所以我在出去创业1两年之后，我有回学校，不是没有回学校，但就是直接去研究所，去跟教授们合作，去旁听这样子。那所以说我放弃的可能并不是受教育的这个机会，而是说只是说可能学历这个东西对我意义没有那么大。那当然这个东西并不是一体适用于所有的朋友，对很多朋友来讲，可能他在大学或研究所求学的过程里认识的人可能也是更重要的。那所以我并没有觉得说任何人都一定要按照我这套方法走，只是说我们国家在制度上面可以去做一些修正。好比像说我们现在有实验教育三法，就是我从小学1年级到高中3年级的过程里，任何时候觉得我其实一个礼拜可能3、4天在大学或在其他地方求学对我的就是求学会有比较好的效果，他就可以提一个申请计划书。所以说我大概13、14岁做的那件事情，当时是需要校长支援，等于是瞒着教育局，那但现在是合法的。所以就是说我们在过程里面，等于是你从17岁、10岁、14岁、17岁任何时候觉得说，哎，我需要在校外有一些支援，那这个东西国家让你有这样的方法。那但是在这样子之后，如果觉得哎又要回到正规的学校体制，那大家也不应该去有一个污名化或排除的状况，大概是这样。所以即使你没进校园，其实你在自学的内容跟那个过程是很充实的，也是很积极的。而且有进校园，就是直接去研究所的教授们的，所以是其实是很积极的去学习的。哎，人家都传言说你的智商180，真的有180吗？那就是以讹传讹嘛，哦啊、因为我身高确实是180，就是179.5几，然后45入嘛，这样。对，那所以因为智商它是成年人的智商是就是比较没有意义的，那在测的时候也就是超过一个程度也没有办法测，所以说其实我也不知道我的成年之后有啊，有测过，那但他都是韦氏成人智力测验，只能测到160嘛，那智商是没有办法测的，这样子啊，只能测到160，你是超过了160了吗？或者等于，我也不知道啊。那没有去问答案啊？不是，那个测验的效度就到这里。所以我们今天就得到的是智商180差，不对，是身高180，还要稍微垫个脚尖才有哦。没错，可能穿个鞋子就有。我现在有网友进来哈。哇，这个网友问了这么严肃的问题啊！有网友提问，是一位林之晨，应该是女士哈，说4年后的台湾会是什么样的数位国家？这个可能责任不能完全要唐凤一个人承担哦，但是您自己看得见吗？那个4年后的台湾在数位方面。OK， 那个 Mr. Jamie 应该是第一次被在节目上称为女士，真的、不好意思，那我相信这是一个
确实啦，因为他扣紧数位国家四个字，他当然问的是我们在明年即将推出的那个8年期的数位国家的方案。那个方案里面，其实 Jamie 他自己也有提供很多的意见。那他的意见，我就帮他讲好了，既然他都 call in 了，就是他觉得教育或者人才应该是放在最重要的部分。那确实，我们最后的简报里面也是把教育叫做 DigiPlus Talent 放在最重要的部分。那这个部分是怎么讲呢？就是我们希望说，我们这个方案推行下去之后，大家都可以理解到说，平常就是我们有所谓的上学是为了未来的工作做准备。那但是我们之前在做12年国民教育的时候，就已经发现说，今天好比像一个7岁的小孩进入国小，我们没有办法去预测他在高三出来的时候，世界已经变成什么样子，会有哪些新的职业等等。所以我们当时的想法就是说，在接下来的国民教育2018年开始，我们就是教小孩怎么学习，而不是教他去学特定的东西，我们是教他说怎么样去自己找到目前的这个状况是什么样是有用的，怎么样去沟通，怎么跟人组队，怎么样去就是共好，就是大家是双赢多赢的状态，而不是说告诉大家说，哎，你一定要变成一个有用的人，因为如果训练他成为一个有用的人，他过了12年出来的时候，可能他的那个用途已经被机器或变成人工智慧完全可以取代的一个状况。那所以说我这边也是延续就是 Jamie 在数位国家的想法，就是说我们现在慢慢的推行，就是说大家不要被绑在一个特定的学门里面，每个学门的定义因为现在数位化的关系全部都已经混在一起。以前呢，在做广播或者做电视或者做平面媒体，它是不同的学问，因为它是不同的器材，也是不同的产制方式，但是现在这个东西上网之后全部都混在一起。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可能更重要的就是比较去理解说，你要拿这个媒材去做什么，去创造就是属于你自己想要看到的东西，那去把创造力带出来，这件事情它必须要是跨学门的，不但是自己要有跨学门的理解，也要能够跟跨学门的朋友合作。那这个东西在之前尤其是大学教育里面比较少着重这一点，那这个跨域人才就是我们数位国家我想最重要的精神之一。好，那你也知道这位网友他因为常常在追踪你吧，似乎是这样。好，那么谈到这个4年后的台湾啊，是什么样的国家，我可能需要先请教唐凤，能够预期4年后的你在哪里吗？你有没有打算政委这一个工作哈？你觉得你可以担任多久？我相信就是说4年之后其实是会有改选，那内阁一定是会有改组嘛，所以说我并没有特别设定是说我这个工作大概要做多久。对，那但是其实公共服务这件事情是我从退休之后就一直非常感兴趣的，所以不管是在政府里面还是在民间，在 NGO 在其他地方，我都很愿意继续做公共服务。等一下，你刚才说公共服务是你退休之后你想在退休之后做想做的，那你现在指的退休是指哪一项退休？就是33岁的时候，大概2014年，那我在矽谷就是有参与的一些公司卖掉之后，我就转成顾问嘛，所以其实已经退休大概2年多了。你把它这个定义成退休，而不是转换了？就好年轻的年龄哎，你要谈退休，我觉得。对，因为其实之前就是还在跟四部门合作的时候，多少还是会把公司的 bottom line 就是要赚钱嘛。好比像说苹果它当然有一些社会使命，可是它最后还是要跟它的股东负责。那这个东西我在跟苹果一起工作的时候，不可能不去想这个责任。那但是在退休之后，其实比较就可以去横平的去考量社会上面各个部门，不会被任何一个家特定的公司的这个 agenda 去帮助这样。我在看到啊，我们这里呢还有一位是应该是刘小姐啊，她这个提了一个问题说，太聪明的人常常会看到社会跟人家看到的点不太一样，所以相对之下可能比较不快乐，不知道你是不是有这样困扰，就是他这样的问题。这很有意思。其实看到社会不同的面向，我觉得还是需要一个不只是聪明了，需要一个智慧去判断说，就是哪些东西是可以着手去改变的，哪些东西是现在着手也没有办法改变的。那如果是把力气花在着手可以改变的这个部分，我觉得每天都很快乐，因为第一个它真的可以改变，然后第二个有学到新的东西。听起来其实 IQ 可能不错EQ 可能也蛮高的，觉得你好像不太会自寻烦恼，也很容易把一些问题排解掉。
确实，因为如果不是把这些问题排解掉的话，其实我觉得它会一直累积嘛。那我通常的做法，好比像说我收一封 email， 我如果两分钟能够回，我就马上就回了。所以我每天在睡前，我的 email 都是保持在空的这个状态。那我觉得这个长期下来，这是有点像一个比喻，就是说如果今天能够做的事情，就今天把它做完，那这样子就比较不会累积到明天。那会不会造成急性子呢？应该还好，因为有另外一个想法，就是说如果今天处理不完的话，那我们就是要等到时机成熟，这些因缘具足了，我们再来把它做完。所以说我真正想做的许多事情，我都知道说可能是我这辈子也没有办法把它看到做完的，那因为这样的关系反而比较缓，是有一种使命感，觉得我一定三年要做完，四年要做完，会给自己设一个 deadline， 那这个时候当然就会比较急躁。那对我来讲，事情只有两种，一种是今天做得完的，一种是我有生之年可能也做不完的，这样反而就比较舒缓一点。嗯哼，那你会不会觉得自己脾气好不好？脾气好不好？嗯，我因为体质的关系，其实没办法生气。哦，真的？对，所以其实这个可能就是我没有办法经验到生气的情绪。所以自己也会先克制。对，因为这是小时候因为先天性心脏病嘛，那所以如果一生气的话他会昏倒，那所以说我的记忆里面没有生气的记忆，因为那些其实是昏倒的。那当然我后来12岁心脏动手术之后，其实理论上是有生气的体质了，可是因为就是心理作用已经训练了12年，就是说没有办法生气，所以从那个之后其实也很少生气。嗯哼，看起来你也遭遇过一些艰难险阻跟挑战啊，但也是一样一样去克服了。观众朋友，这我们这个时候 live 转播出来哈，尤其针对网友，你会有一些时间可以把你的问题传进来，可是要快哦，那能把握第一时间。然后我当然也把你的问题呢跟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在直播的时候呢，就播出的时候让他们分享啊。好，我想其实政坛应该跟你过去接触的东西很不一样。人家说，很多人讲，科学也好，常常是要讲真话、求事实，哦。那你过去的，比方如果是从理工啦、资讯这些东西呢，一加一通常加起来应该还就是等于2，哦。但是呢，在政坛常常讲的话、做的事呢，可能口是心非，这个心非口是，啊，哦，就是可能常常不一样。你觉得你的体验如何？我的体验啊，其实之前我在就是开发网际网络，好比像全球资讯网的这些工作上面，它跟政治工作是很像的。因为全球资讯网或者网际网络，它是在我们叫做 protocol， 就是协议。这个协议就是一台电脑跟另外一台电脑，它如果不讲好中间要怎么样沟通的话，它是没有办法沟通的。那它跟一般国际政治最大的差别就是说，我们都得讲道理，都得说服彼此，因为毕竟并没有哪一家电信公司是有这个洋枪大炮，没有武器嘛，所以说它必须要是在一个就是讲道理的这个过程里面，透过几乎是纯粹外交的方式去推行自己的一种协定或自己的一种理念，来让全世界接受。那这件事情其实它就是比较像是政治工作，因为其实就像主持人刚才讲的，它里面也包含说我明明没有发展到这么好，但是我为了要这个标准让全世界采行，所以我就碰风，或者是我在一些数字上面作假，这个也是有碰到过的。或者是说呢，就是一些合纵连横的这些工作或一些台面下的交易，这个其实20年来也都碰了相当多。所以从某个角度来看，它可能是更纯粹的政治，因为它中间没有比拳头大小的这个部分，那但是是完全要透过调解的方式去试着让大家愿意去说真话，然后愿意把就是大家不同的意向把它收拢起来，变成一个全球都可以采行的这样一个标准。所以这样子跟立法者的工作其实是蛮像的，只是我们最后做出来的这些 code 它不是法律，它不是法官去执行的，它是有点像是物理定律，就是你打开电脑它就非这样做不可了，因为是所有的厂商们同意的嘛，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还是有做过一些政治工作，只是当然跟这边法律啊这样子的解释它的语言不完全一样，那现在等于就是在慢慢学习一些新的语言。嗯哼，你其实没有直接回答现在的这个处境是不是，但你讲到说过去的环境也是跟现在的纯政治的环境其实有一些类似之处哦，有些特质其实是一致的。当然如果回到这个科技来讲哦，人家说现在社会的有一些乱象哈，
其实是来自于科技抢先于经济模式，然后这些从衍生的经济模式又影响了人民的生活。这个人民的生活最其结果其带动最慢的是社会上的法令，因为常常科技跑得比较快，研发出来，你就包括那个 Uber 之类的，他们可能都是这个样，先运用了科技了，可是在法的规范当中，他们是属于违法的一群哦。所以其实科技跟法治之间其实是有落差的。那我不知道你怎么看待这个，是也怎可能怎么样去弥补或者怎么样处理呢？确实，其实我刚才讲的标准制定的工作，其实也都是落后实际的科技研发工作。当我们要制定一个标准的时候，通常在市面上已经有三四种都长得不一样，然后彼此之间也没有办法交谈的东西出现了。所以呢，为什么他们会愿意同意一个标准？当然原因是因为希望这整个产业能够继续往下走下去，而不是只是大家单打独斗嘛。就是大家会觉得说，那还是不同的利益关系人坐下来谈，可以做有一个共好，一个 common good。那所以同样的道理，就是说当出现手机这种新的器具，大家就发现说，哎，里面有 GPS 是可以导航的，可它不只用来导航，它也可以拿来定位，既然可以拿来定位，就可以拿来叫车啊。所以这个东西是它技术本身就创造出来的一种可能性。所以这个东西与其说它是违法，不如说法规在制定的时候根本没有想到说，除了在街上看到黄色的车你可以举手招之外，竟然还有另外一种办法，你可以直接从你的手机上面马上就知道你的位置在哪里，并且据以叫车。所以说法规在制定的过程里面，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跟我们标准制定一样，是把所有可能被这个东西影响到的，不管是计程车业者，或者是 APP 的开发者，或者是乘客们，或者是其他的交通部、财政部、经济部的朋友们，都就是找过来，然后大家很诚恳的，就是去找到一个大家虽不满意，但是可以接受的这样一个解决方案。那我去年八月主要就是做这样子一个工作，那最后现在变成已经上路的，在高雄好像已经开始的多元化计程车方案嘛，所以现在就已经有一种合法的，你可以透过 APP 就可以叫到车的这样一种方法。那我当然觉得说，法规的调试，大家一开始不是很熟练用这种方式去进行对话，然后收敛成法规。但随着大家越来越熟练，我们这样子的工作的效率会越来越高。那这样子的话，当科技出现的时候，大家就知道说，好，但你过了半年，一定就会有一种方式来把这种科技跟现有的法规加以调和。嗯哼，你其实现在入公部门超过100天，已经4个月啊。那您觉得，你有没有已经达成的具体的项目，就是说已经做出成绩来的？距离新闻发布是3个多4个月，但是我实际进来才2个多月。哦，对，那在2个多月以来，当然有一些东西已经达成了，就是说，我们在政府云，就是政府自己有一个云端的合作的一个平台，里面把我们常常在外面会使用的，好比像说Dropbox 或者是 Google Doc 或者是这些大家协作的一些 Trello 的这些工具，我们在政府里面都把它带进来，而且并不是付给厂商钱，而是用自由软体，它是不用钱的，而且是让各个的政府部门的机关都可以在同一个平台上，而不是每个部门自己建一套，承办人换了他可能账号又不见了这样子。所以这样子的工作就是让跨部会、跨机关，甚至是地方跟中央政府可以在同一个政府云的平台上面协作，这个是我一进来就做，那到现在已经有蛮多的机关的朋友上来一起做的。所以我觉得慢慢就是大家可以看到说，这可以让横向沟通，或者是比起本来的那个公文传递，它提供一种新的方式，让整个政府可以因此而协作，这个是具体做到的。那当然做一些协调的工作，好比方说电竞选手的证明化啊等等，那个也是做出了具体的成果。对，嗯哼，好，唐凤政委的讲话非常的快，我刚刚量了一下，他每一秒钟至少讲5个字，而且都是他必须回答我，因为他只有一位受访者，所以他必须回答我所有问题。我发现你其实速度很，讲话速度很快。其实通常人这样的人会觉得有点急性子，可是好像你也不是那么呈现的这么明朗，不是那么这个这样的个性没有那么明显的这个呈现出来，除了说你有一个特质是喜欢今日事今日毕，那么当然在这个政坛工作呢，其实尤其当政务委员哈，人家说以前是说不管部的部长，但 actually 呢是一种，比方还要现在大家觉得是大政委的年代，也就是政委其实常常还高于各部门的这个部长
那甚至觉得还高于部长的感觉。以现在这个感觉，就是说他还要常常联系协调其他的部门，所以你觉得在这部分的推动呢，有没有困难呢？目前都非常顺利。我相信一部分的原因是因为我用来协调的方法，它是完全公开透明的嘛。任何我主持的协调会议都会有逐字的记录。那这个记录呢，在所有与会的人编辑十天之后，都会如实的直接 publish， 直接放在网络上面，给所有的利益关系人看到。你说的协调的方法指的是什么？就是跟平常一样啊，坐在这边开会啊。但是当然我会用电子白板嘛，会用我的这个 iPad， 然后把即时大家的想法意见实际写在电子白板上，在大家眼前进行收拢，然后最后去确认说这个真的是大家都可以接受的状况。那有点像是像电竞选手那一场协调会，我们在第一次协调会完之后，过了十天发布出去之后，其实在好比像 PTT 的八卦版、PTT 的 LOL 版，在巴哈姆特，在其他的网络上的社群，其实朋友们会真的进去看我们讲的每个字，然后呢会提供给我们一些非常好的意见。因为我有一个公开给大家的有问必答的一个信箱，叫做 WiseLike， 它是个公开的信箱，所以呢就会有电竞选手实际上去说我看了你们协调会的哪一句话，但是我觉得说这一部分可以比较围棋选手，或我觉得这部分的兵役问题可以怎么样解决，或者是说既然你把它定义成一种记忆文化，那我们未来也许就是请文化部帮忙协调，我们也许也可以借到小巨蛋这种场地等等，因为是一种表演嘛等等。那所以就是说在整个社会的利益关系人，而不是只是少数的代表，给了我们这么多好的意见之后，我们下一次的协调会就不是从头开始，而是把大家这些意见逐一罗列出来，然后问每一个来的部会的首长们说这样子大家能不能接受，那主秘能不能接受，处长能不能接受。那当他们觉得能接受的时候，其实他们的下属承办人们也不需要再去猜我们为什么做出这个决议，他只要看这个逐字稿，他也知道我们为什么做出这个决议，所以非常有效率，三次协调就完成了。好，我就感觉上您的协调功夫也很灵光。那么我如果看到现在普遍来讲，社会大众常常到了周六日啊，就是游行抗争啊，就是常常协调不佳嘛。有几个重大议题都引起了非常大的撼动了社会非常大的成本，比方为了这个一例一休就搞很久。那要是你，万一你被指派处理这件事情，你觉得有什么更好的协调方案吗？因为现在像这样的议题就是属于各说各话，各有立场，各互相坚持，大家都有自己的想法，不同角度，劳方有想法。就资方也有想法，就搞得现在劳方也不满意，资方也不满意，大家都不满意，政府也很为难。那你觉得有可以更好的协调方法吗？其实我觉得大家就是会比较激烈，最大的原因当然是觉得说，如果这是最后一次表达声音的机会，如果不表达声音的话，那就来不及了。是在这种时候大家的声音会最最最激烈。那当然之前的一些沟通的节奏，因为毕竟是立法院就是的案子，其实我们在行政院我很难多说什么，但是所以我不评论特定的个案。但是在未来，好比像说举一个例子来讲，行政院这边正在讨论公司法的全盘修正，那我们如果公司法要全部修正这件事情，我们说我们不给大家就是发表意见的机会，我们就是自己好比像说商业司自己从头写到尾，然后做完之后呢，虽然能够影响到全国人，但是我们就直接付立法院，然后呢大家希望这个在最快的时间之内瞬间通过三读。那这样子说不定即使是公司法这样子一个没有那么争议，看起来没有那么大的法令，事实上也有可能造成抗争，因为大家会觉得说我如果再不讲话我就没有机会了。那但是因为我们现在做公司法的方式是跟学者们合作，那学者们也不是接一个研究案，而是老师们直接去发问卷，发了几千份问卷去统计社会上大家的想法，以及如果有某些摆不平的部分，像社会企业，我们还会特别开焦点团体。那所有这些东西的逐字稿都是上网的，所以在网络上面大家就知道说接下来六十天的时间大家可以花非常多的心力去想这件事。但是呢，政府并没有做出一个最后的就是决策的方向，是要把大家意见全部充分考虑过之后，尤其是大家第一手的经验事实都考虑过之后，我们才去确认各方的感受能不能接受，最后才提出可行的方案，也就是法案。那这个时候因为它前面时间拉得比较宽了，所以说如果当你知道还有六十天的时间，你也不会想要上街也是有成本的嘛。那所以说只要让大家知道说自己的意见会怎么样进入议程设定，我觉得慢慢的大家就会习惯讲道理。
的这件事情。那当然，如果随时行政部门这边爆冲，就是说我们收集了，本来说要60天，收集了6天之后，突然就说好了，那接下来不收集了，我们直接这个送院或直接这个颁布，那当然大家就会反弹，那隔天一定就上街。这个我相信就是政府要先足够信任人民的这样一件事情。是，那另外一个议题是前一阵子啊，这还包括你出国期间一直出现的，就是反同团体以及这个争取平权的同志团体呢，互相的这个声张。其实反同团体也觉得他们意志应该可以要求不可以进一步的开放或者进一步的法定化啊。那其实同志团体会觉得应该，也甚至有很多人支持应该这个继续下去。现在反同团体想法也非常的激烈，他们也非常的坚持。那你觉得这双边的看，你有什么看法呢？刚才我有说我是我阿妈带大的嘛，那他其实是虔诚的天主教徒，那我爷爷也是，所以就跟社会上很多的争议一样，我觉得两边其实看起来好像是互相这个水火不容，可两边想要捍卫的价值，如果你实际去看那个价值的话，它并不是不相容的。那举例来说，像台湾其实离婚率还蛮高的，那大家都会很担心说，哎，我们这样子走下去的话，婚姻这件事情是不是会完全丧失它的意义？那但是其实从我的角度来看，如果我们在走进婚姻之前已经很充分的了解到它所相关的权利义务，可能有400多项，就是婚姻专属的权利跟义务，是充分的按照现在，因为社会上大家都在关注婚姻嘛，经过公共讨论之后，大家更了解婚姻的意义，想清楚了再加入，那这样子其实离婚率可能就不会那么高了。也就是说有一些朋友们他们担心的是婚姻这件事情本身的价值，那但是我实际上觉得这样子的公共讨论，包含对于同性婚姻的公共讨论，事实上是在巩固大家对婚姻的了解，也让愿意进入婚姻的人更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事情。那所以说我觉得这两派其实并不是真正水火不容，大家真正在意的婚姻的这个稳定的价值以及平权的重要性，这两个东西并没有本质上的冲突。好的，哎，我们现在插播进来啊，有位张家琴，应该是小姐啊，就说，您觉得政府网络安全吗？那么会参与政府网站安全的改善吗？我也是蛮严肃的问题。是，确实就是在行政院里面对这件事情非常的关注，所以有成立院子安处。因为国际间也常常听到说有被害进去哈，政府单位相关资料很怕走失。确实就是有，我们有专门有一个院的资安处，资通安全处跟一个资通安全汇报在处理这件事情。那我不在那个汇报里面，那这个的原因是因为当初在跟院长谈这个劳动条件的时候哈，有一个想法是说，理论上我看得到的东西都应该是人民可以看得到的，因为我毕竟是做开放政府，那我如果看到一些密件或者是一些国家机密的话，那他按照我们目前的国家机密相关的法令，我只要看到这个，他跟任何别的东西混起来之后，这个合起来的这个平台或这个云端的东西，它整份就会变成密件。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其实我是不处理国家机密的。那在这样子的前提底下，当然就是您所说的，就是各种各样子不同的势力想要害入我们国家网络的这些工作，或甚至有一些赎金啊这些东西，其实当然都是密件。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我目前并没有参与资通安全的工作。但是呢，一些朋友们，不管是在国防部或资通安全处的朋友们，都会跟我们做一些合作。好比像我们刚刚架的那个云端平台，那在资通安全处的朋友们就会帮忙去找一些我们叫渗透测试的一些朋友们，去确保说这个平台它本身是安全的。那我也希望说大家多用一些这种我们已经证明是安全的平台，比较少去用一些可能第三方的厂商。那他们建制，当然他们有自己的资通安全，可是毕竟我们没有他的 audit trail， 那意思就是说他的伺服器也不一定放在台湾，那即使他伺服器放在台湾，他也不会让我们用这样子的方式去进行白箱测试。那在这样的情况下，我希望创造一个环境，就是同仁们不管做公文或者其他的公务的工作的时候，能够多用一些我们建制出来的不比外面难用的一些资通安全上面有保障的系统。哦，我又看到了一个问题，可是问题好严肃哦。我们有位叫广环的应该是先生说，电竞选手的定位怎么样？对国家的重要性？是，电竞选手的定位就是我协调出来的一个成果。因为其实之前已经至少6年的时间，电竞在台湾是没有主管机关，而且是没有办法有给电竞选手一个定位的。那我觉得这里面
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名词上面的一个认清，就是说之前的电竞选手常常说我们是一种体育，那但是其实在台湾体育这个字它指的是 physical education，就是说动到身体的一种教育。那但是呢，从教育工作者的角度来看，其实电竞它动脑的成分可能比动身体多，不是说它没有动身体的成分，可是呢它动脑成分显然比较多。这就跟围棋一样，你要成为一个围棋选手，你也是要有很好的耐力，对不对？体力也是要做锻炼，可它大部分时间还是在动脑嘛，这样。那所以说我们现在想法就是说电竞它不一定需要视为一种体育，它应该不是一种体育，但是呢我们可以把它当做什么呢？当做一种技艺，就是它是一种技能，一种才艺。那这种技艺你练得很纯熟之后，它就是成为一种文化，这种文化就是会有上万人上百万人来收看你的表演。所以我们现在是把它定位成一种技艺文化的一种表演工作者。那因为这样的关系，不管是在小巨蛋或在其他的场地，它就是由文化部，或者是他要有替代役的时候，也是以文化部作为一个需用机关，因为毕竟现在围棋选手的一个替代役就是由文化部在负责。那当然未来呢，有一些不是电竞选手，而是电竞产业了。那有一些立法委员们认为说，那它虽然不是一种体育，但是是一种静态运动。那这样子的话，它可能也要适用一些产业运动产业一些补助条例。那关于这个，因为是立法委员们的想法嘛，我其实没有意见，我觉得我乐观其成。但是只要确定它不是一种体育，我觉得就比较不会有世代上面或教育工作者对它的一些不理解这样子。但是现在我们现在好多人哈，在活在生活在这个手游当中啦，哈，生活在这个网络游戏当中啦，哈。那各种形式，可是如果尝一尝体会一下，其实可以让脑子灵活。但是如果有很多人其实已经到了沉迷的状况，一天好多个小时，那国人如果都朝向这样，在随着这样的蓬勃发展，朝向这样去，会不会造成一种国力啦，或者一种整个社会成本的浪费？不过其实就是说透过网络去认识其他人，然后跟其他人合作的这样子一种工作，其实接下来在世界上的所有的行业，我们都会变成面临需要转型。这个就是数位经济的意思，就是说以前必须要大家聚在同一个房间才能做的，现在是可以分散在世界的各个不同地方，然后透过线上协作的方式来达到一个互相信任的一个状况。那其实这种如果是大家自己拿着就是手机一直玩，就是可能电子机这一类的东西的话，那你当然可以说它可能只是让你就是抚慰身心，但是事实上并没有让你能够更认识其他人。但其实很多线上的游戏，就是我们叫做大型的多人的线上游戏，很多人是上去交朋友的，很多人并不是真的在上去就是练功啊，这个就是打等级而已，他是在这里面去拓展他的交友圈，然后也练习到说怎么样跟不太认识的人，甚至是陌生人，能够马上组团，马上组队，然后瞬间就是开始大型的协作。那我觉得这样子的练习其实是非常有帮助的。好，我们最后一个问题啊，是 Gamer 创办人黄志仁先生啊，说电竞证明对发展有帮助吗？政府有没有计划协助硬体厂商去抢这个电竞产业的大饼？这个政策性的问题。是，我相信就是电竞厂商，不管是大家现在都知道我用的这个华硕的 Republic of Gamer ROG 系列，或者是其他的一些朋友们，那还包含微星啊，包含很多朋友们，其实不太需要政府的补助，他们其实自己在这方面都已经耕耘得非常久。那但是我相信这些厂商有所以期待为政府的，是让大家知道说电竞它就跟围棋或任何一种表演的技艺文化一样，它是生活的一部分。那这件事情我觉得才能够让就是从事电竞的朋友们比较不会受到长辈或者是他的老师那么大的压力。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一开始协调的时候是希望教育部发一个函给全国的就是中小学，去说接下来就是如果有一个特色的技术高中要开设电竞的专门的校定的课程或者是一些专班，就像现在有围棋专班一样，那教育部是乐见其成的，而且去愿意去辅导它的设立。那这样子我觉得这个证明的效果比我们去补助任何产业要来得大，因为我们如果去补助产业只是说拼经济，
那这样子，这个对证明对社会上这个两群人他的这个撕裂的这个状况，其实是没有帮助。一边觉得就是要拼经济，另外一边觉得这是教坏小孩。那所以说我们这边会觉得说，我们把它当作一种记忆的文化，而且也让这些可能第一批接下来示范替代役的朋友们到各地去，让大家知道说电竞在这个中间有哪些文化上的可能，沟通上的可能，一些包含影音后制、自媒体，所有这些东西它都是一整套的。这个东西如果让大家能够更了解的话，那我们其实就不用砸钱去补助特定厂商，它自然这块饼会变得相当的大，社会对它的接受度也会增加。好的，我想我们今天的访问时间呢就进行到这里，因为我希望能够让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跟我们网络上观众朋友看到的内容是尽量接近一点，所以我希望今天的录影的内容呢是尽量不经过剪辑，就是尽量让您的谈话是传真的表达出来，就比较接近今天所有网友所能享受到的这一番谈话。所以呢今天的访问就到这为止咯，谢谢您咯。好，非常谢谢主持人，谢谢。我们再会了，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好顺啊。